早日康复，希望你能快来学校跟我们玩，我们等你回来哦，加油。听到你醒了的消息，等你回来时我和你一起过生日。听到你好转的消息，听到你的消息我们都很开心。等你回来后我再给你一份礼物，我们还会一起帮你庆生哟。希望你能早点回来学校陪我们一起玩，最近老师梦到你回来，也许之后会成真。早日康复，希望你能快来学校跟我们玩，我们等你回来哦，加油。爱妈祖，有才爱妈祖，妈祖妈祖我爱你，妈祖妈祖我爱你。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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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要进去。白沙屯还有山边马祖的香灯脚们，大家早安。好，跟大家报告哈，我们在彰化县前一阵子哈，在深港乡的一个姐妹的一个发生重大的一个车祸哈，目前姐妹也在秀传医院医治当中哈，所以我们今天秀传医院很热情的啊，带着慈悲的心来供应我们白沙屯马祖，还有我们的一个山边马祖，我们也。欢迎各位香灯脚一起集结在秀传医院门口，我们一起来恭迎两位的一个马祖婆哦，让我们马祖婆可以进到秀传纪念医院来，为我们两位受伤很严重的姐妹一起祈福，好不好？我是秀传医院的外科医师，那主要的话也在一个机缘之下。有妈祖的信徒到医院来啊，直接就讲说啊，那个我们是妈祖请示过来的，然后说也要进一步开刀，所以的话，医院的人都喜欢叫我妈祖指定医师。那当然呢，在信仰的角度来看的话，我们医院其实一直以来都是非常积极参与，因为毕竟的话，这是全人医疗里面身心灵还有社会一个连结很重要的环节。那再加上我们秀传的话，就在南瑶宫庙口。也有人在说我们的医院就是庙口医院，那当然呢，在于宗教信仰还有文化历史相关的活动的话，我们秀传认为这个是我们能够尽分力来去支持，所以尽管我们做的是科学，不过在文化还有宗教的角度来说呢，我们也希望出分力。但往年会啊，有的时候有助驾，但今年是不是特别有集结起来，希望说今年可不可以助驾？过去的话，在去年其实白沙屯妈祖就已经有进来我们医院停驾过了。那当然的话，今年我们希望说，一直以来的话，最神秘的过程就是到底妈祖会不会进来彰化秀传？对对对，这个当然是我们秀传医疗体系每一个人的心愿，我相信的话也是每一个民众的心愿。那当然呢，我们能做的就是把最虔诚的心拿出来。那。最洁净的愿望，我们希望妈祖听得到。那当然呢，
可以看到今天非常多各位我们辛苦的香灯奖哈，一起在县长医院门口，我们能做的当然就是出最大的力量，希望妈祖能够进来秀传，能够为病人祈福，能够为医护祈福，还有我们病人的家属，大家都要都平平安安的，一起祝福他们早日康复，大家说好不好？好，秀传爱妈祖。我们先退讲嘛，一下退一下，让和大家拜拜一下不？哈喽，不要挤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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拜托，大家要拜拜得到，不要挤，拜得到，拜托，好来。不要紧，拜托哈。来，直接放上去。来，三百一十，不要再往前了。来，照台要出来就，不要这个手机。来，不要挤，大家都叫都拜得到，都拜得到，不要挤，拜托，拜托哈，拜托不要挤。哦，进来，是要来前面的吗？可以他去他前面吗？那我们希望的白沙转马祖能够保佑我们健康快乐，我们医疗团队会认真照顾，也希望白沙转马祖能够显灵，让我们的医疗的力量更发挥了，赶快早日醒过来，现在醒过来了，但是还要恢复了啊，所以这个是我们的祈祷了啊、哦，我们拜托啊、哦，希望白沙的妈祖啊、哦，显灵啊、哦，我们的照顾的小姐在这里啊、哦，谢谢。这个是什么样的？是上衣吗？就是穿的衣服，就是妹妹姐姐妹妹的妹妹还是姐姐的？姐姐吴燕的衣服，姐姐的衣服，姐姐的衣服这样子好。妹妹在当兵哦，来不及拿了，拿这个来啊、哦，就代表两个姐妹嘛啊。哦谢谢啊，感谢。那现在就是妹妹的状况，稍微妹妹的状况是比较还在，就是在这那边的报道，您都有问了哈、哦。那姐姐在这里醒过来了啊、哦，那她还要
还要用认真的照顾，早点能够恢复了哈。所以今天这样妈祖有特别停驾在我们医院前面，医生你有没有觉得还蛮感动的？啊，当然我们很感动啊，去年也在这停过啊，去年停过以后，当然彰化哈、哦、还秀传病人的健康恢复、啊。更快啊，我们的医疗团队力量也更好了。哦，谢谢大家了。可以先让我们拍一下衣服吗？啊、来，看得到吗？不好意思哈，这个是那个姐姐的衣服，对不对？是的，是的。下面这个是她的，这个是什么？衣服的，啊，西服的。西服的。对，好，谢谢。